大家好，今天来跟大家分享目前觉得比较好用的 OpenPods Editor。 之前的影片曾经介绍过三种 OpenPods Editor 的比较，有 OpenPods Editor、 3D OpenPods， 还有这边的 Pods X。 这三种 OpenPods 各有其优缺点，不过当 Ctrl+Alt 更新到 1.1 以上的版本后，多出了另一个简单易用的 OpenPods。让我们先来安装这个 OpenPods。 第一部分，安装 OpenPods Editor for Ctrl+Alt， 点开 Ctrl+Alt， 点这边，随便开启一张图，把这四个选项打勾，点 Preview 按钮。当 Preview 出现时，在这边会有一个 Edit 按钮，如果你没有出现这个按钮，请更新您的 Ctrl+Alt。如果您的这个按钮中间没有一杠，那表示您已经安装过这个 extension。 如果您看到的跟画面的一样， Edit 按钮中间有一杠，就继续跟住做下去，点 Add 几杠按钮，点这边的连接，点 Code 下拉式选单，点复制安装网址按钮，关闭这个网页，回到 Stable Diffusion Web UI，点这边的叉，关闭，将画面往上拉，点 Extensions， 点 Install from URL， 点这边，把刚刚复制的安装网址贴上，点 Install。 当出现这串文字时，就表示下载完成，点 Installed， 点 Apply and Restart UI 按钮。来试看看有没有安装成功，跟刚刚的流程一样，先载入一张图，选择 OpenPods， 再把这两个选项打勾，点 Preview 按钮。如果这边出现没有一杠的 Edit 按钮，恭喜您已经安装成功。第二部分， OpenPods Editor for Ctrl+Alt in Stable Diffusion Web UI 使用教学，点 Edit 按钮，这边有简单的操作说明。压住空格键或 F 键，再拖动滑鼠，可以移动画布。滑鼠的滚轮是放大和缩小，滑鼠的右键是隐藏关键点，像这个样子。不过隐藏起来后，不知道要如何打开，也找不到 undo 或 redo， 所以干脆关掉再打开一次。再来，这边是画布的尺寸调整，可以重设画布尺寸缩放，也可以自行调整画布大小。再来，这边有一个上传图片的按钮，可以上传多组图片。下方这边可以让您管理您上传的图片，这边可以删除上传的图片，这边可以更改图片的缩放比率。来让您的图片大小更符合 Ctrl+Alt 侦测出来的姿势，也可以用滑鼠将整个姿势选取起来，来摆到更符合图片的地方。再来是这边的添加人物，可以添加多个不同的人物姿势，点眼镜可以隐藏或显示人物姿势，一样点叉是关闭。关键点的调整就跟其他的 OpenPods 一模一样，用滑鼠点姿势关键点可以拖拉。这边就稍微将人物姿势调整一下，调整完毕后，点发送姿势到 Ctrl+Alt， 这样就完成这个人物姿势。
老阿贝觉得这是目前和 Control-Alt 整合度最高的 OpenPOS Editor， 操作也非常的简单。来跑一张图示看看，把 Enable 打勾，Prompt 正向提示词这边，老阿贝偷懒一下用反推的，先把图载入进来，就会自动开始反推图片的正向提示词。趁反推时，先来查询一下图片的尺寸大小，点图生图，把刚刚的图片载入进来，点尺寸按钮，把宽高尺寸记起来，点文生图，输入刚刚的尺寸，输入完毕后，反推正向提示词应该也推完了，看起来没什么问题。点 Send to Text to Image， 点翻译软体，将英文翻成中文，删除不要或重复的关键字。加入起手画面提示词，加入反向提示词，选择您常用的 sampling method， 调整 sampling steps， 打勾脸部修复，再检查一下参数，没问题后就可以跑一张图来测一下。看起来是有符合所要的姿势，不过头部这边被裁剪掉了，把高度设高一点。这样就可以简单的解决这个问题。老阿贝想要的是室外公园，先加上这些 prompt，再稍微调整一下人物的姿势，这样就改变了，觉得比之前那三个 OpenPOS Editor 操作上更加与 Control-Alt 融合，操作上也很简单。再随便来调整姿势，设定 CD， 人物姿势有点怪怪的，再调整一次。这样就正常一点了。如果只是要简单的调整人物姿势，目前老阿贝最推这个 OpenPOS Editor Extension， 之前分享的那三个应该就可以退役了。以上就是今天的分享，如果今天的影片分享对您有帮助的话，再记得帮老阿贝订阅分享加按小铃铛，谢谢大家，祝健康快乐，老阿贝下台一鞠躬。